同在阳光下，爱随行。10年就如同一个魔咒，有种让人更新换代的感觉。转眼间已经在这里10年了。10年前初生牛犊不怕虎的豪情，今日又多了几分深思。我是小爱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 The X Journey。早期的我定居在 Rolla Heights， 华人们称它为罗兰港。我第一次听到这个名字的时候，就对它产生了好奇，感觉它像是一个种了很多花的地方。这是离我学校最近的一个华人圈。我刚来的时候并不擅长英语，每次交流时也好像在组合单词，可别人也能听得懂我的意思。这让我回想起儿时在国内的少数民族朋友，每当他们讲不清中文时，我也能理解他们想要表达的意思。再到后来遇到一些在上海留学的韩国朋友，我也总能从他们的只言片语中组合出他们的想法。如今在这里，要是看不懂又不会说，就好像聋哑人一样。我因此抑郁了好一阵子，很长的时间都生活在自己的世界里。可每逢遇到从国内刚来的朋友时，就感觉有说不完的话。在这里汇聚的人多了，也便形成了自己的圈子。圈子里，你甚至可以看到中文的招牌。繁体字的招牌多数来自于台湾，还有韩文的招牌。至于韩国人，听老一辈说，不管在哪里，有中国人便有韩国人，再加上老墨，便形成了华人圈里的铁三角。老墨是指墨西哥人，就像老美、老中一样，只是个代称罢了。华人圈里的富二代和他们的潮牌，和这里的中餐馆一样随处可见，只是周围的环境少了些高楼林立的商业感，多了些街坊邻里的烟火气。我刚来美国的时候，就生活在这样一个不需要英文的圈子里。曾经在TED的演讲里，我看到有人这么说：英语并不是一门需要掌握的艺术，它只是一个用来得到结果的工具，而这把工具完全属于你。我想英语也并不是唯一一把开启自由大门的钥匙，要开启的还有通往自由的文化。10年来，生活在华人圈，兼职在中餐馆，就连身边的朋友也都用中文交流。偶尔几个说英文的也都来自于亚洲国家。虽生活在这里，却不曾和老美打过交道。就算聊上几句，也便因为话不投机，便停止了交流。虽然说在华人圈里不说英文也能自由自在的生活，但是偶尔也会对圈外的世界产生好奇。曾听身边的朋友抱怨过，说他有时也无法理解老美的想法，感觉他们做事总是一根筋走到底。可是为什么他也说不出个所以然来。我想这也许就是文化差异吧。就拿同志出柜这件事来说，老美的朋友认为，在这里，如果你确定父母是爱你的，那出柜便不是问题。而当我们想去和他解释国情不同时，他却一脸茫然。我起初也只是知道台湾和香港的文化有所不同，可对于中美文化的差别，也只停留在字面意思上。
就好像职人并不知道同志的文化从何而来，同志又为何把自己装进一个柜子里。我也是到出柜时才发现，柜子外的世界才更加真实。我是小爱，一名同志，生活在华人圈，兼职在中餐馆，最爱的夜生活要数西好莱坞的同志酒吧。洛杉矶有着世界上最繁华的同志酒吧一条街，每到周五，沿路的灯红酒绿便将整条街道装扮得像过节一样。明亮的夜景看上去就好像刚被雨水冲刷过。酒吧里的人们将自己精心打扮一番，只为了展现给陌生人今晚最美的一面。这里也同样是各种文化的纽带，不同的种族和肤色，几杯酒下肚便侃侃而谈起来。随着动感十足的音乐载歌载舞到酒吧拉灯的那一刻，这里也是我释放压力和情绪的地方。约上几个好友畅饮在此，也总能让人乐此不疲。加州的阳光和海滩是另一个吸引我的地方。漫步在夕阳西下时，也总会让我感悟到一种从未有过的宁静。华人圈就像我的第二故乡，每次路过这里时，都会让我想起第一天来美国时的感觉。刚来的时候，连地都是陌生的。当你在这里看到中文时，会感到一种莫名的安全感。这种安全感使同样的人们汇聚在了一起。ABC 出生在美国，却也被父母原有的文化有所影响。他们自立一派，有些格格不入。我对西方的文化也总是摸着石头过桥，碰到了才会去思考。而面对不同的文化时，我认为它也并不一定是一道单选题。当你将其叠加时，才会发现得到更多。之前无法理解的事情，久而久之也便能迎刃而解了。这也许也是一种成长的体验。不过，我始终相信，整个宇宙就像个平衡体，给人多少痛苦，便会带来多少成长。你失去多少，也便会得到多少。而关于美国文化的起源，可以追溯到古罗马时期。那里有着世界上最伟大的罗马帝国，再加上美国宪法的精神和宗教信仰，让我对于这里的文化理念有着深刻的认识。也有朋友会对我说，接触过就够了，别太当真，毕竟你是中国人，何必要去迁就其他人的文化呢？我是小爱，一名同志，定居在美国，出生在中国。不知道你是否会和我一样，想去探索圈外的世界？当面对两种不同的文化时，你又会作何选择呢？欢迎志同道合的你加入我的频道，和我一起探讨中美同志间的文化差异，或者分享你我的故事。请记得点赞、订阅、转发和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